来吧，小伙伴们，今天大海里啊推大潮，咱们带上咱家的大漏勺，又来体验一把童年的感觉。小的时候啊，我们都喜欢拿着这种大漏勺来到沙滩上，这么随便一挖，就能淘到许多的蛤蜊、小海鲜，还有一些漂亮的贝壳。然后用自己的小收获做个海鲜面条啊，那味道啊老鲜美了。这漂亮贝壳还可以做装饰品。咱进的兄弟姐妹们啊，希望大家能给我留下一个宝贵的双击，然后点上一个关注，看我赶海直播，感谢大家了。